菜头啊，常常会有这种烧了十几年的锅子。那这个呢，是我们之前实验当中将它还给它原本的颜色，因为它本来应该是那么充满光泽的。但是这个呢，因为它烹饪过程当中会有一些烧焦的迹象，常常也是让妈妈们觉得很困扰的。因为这样的刷除下来，肩膀酸痛，手也酸痛，而且刷得又辛苦。但是我们现在杰特林系列出了这一瓶诗意洁去污霸，让你可以轻轻松松的还给它原本的色彩。我们将这个诗意洁去污霸打开，涂抹在这个这一边是樟木的部分呢，我们只需要将它涂抹上去。整个沾染，它上面有天然的研磨成分呢，可以帮助你把这些老锅上面的一些污垢呢，就做去除的动作。或者是你在家里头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利用这种菜瓜布的部分呢，来帮助您擦拭。现在就帮你刷除，轻轻松松的哦。哇，你看这一块，或者是我们可以利用菜瓜布呢，沾染。如果你觉得它的部分有些像这种比较顽固的地方，我们还可以再利用菜瓜布，将它沾取多一些些，把这种更成年的部分呢，加强它。哇，我们现在沾一些水，你绝对不敢相信，它变得又干净又亮。锅子